自幼啊，被一个恶毒的女人带回了家。她从来没对我笑过，也没有教什么术法，整天的打我、骂我，让我干粗活，困了就睡硬床，饿了就吃她剩下的馊饭。直到有一天呢，我离开她那儿，加入了青红教。自从我离开她那儿之后啊，我就暗暗发誓，我一定要拥有可以保护自己的力量，再也不像从前那样。好在如今苦尽甘来。是啊，一切苦尽甘来了。教主，新梅出事了。不是说用无根果入药吗？为什么没有效果？为什么这么凉？莹莹，吩咐下去，以后用沸腾的开水配药，等温度触手微烫的时候，再给新姑娘服下。是。陆少友不必着急，新姑娘不出半月，身体便会好起来。忙了一晚上了，陪我聊聊天。福天说仓库里还有几幅没有找到的雕版，能不能帮我找找？我说陆大公子，你不会真的四体不勤、五谷不分吧？我好歹也是青红教8大金刚之首，这么使唤我，有没有好处的呀？给。这是什么？一道好处。这是我的家乡。你说你的家乡有花海，但是北乡没有这样的地方，只有山，延绵不绝的高山，山脉层层叠起，还有如瀑布般倾涌而下的流沙。我知道一个地方，每年5月的时候，4头玫瑰绽放，遍地都是热烈的绯红。如果你信我的话，可以沿着盘索古道去找，或许能够找得到。陆千桥，你之前说你要蔽日幡，你要拿来做什么？有用，你能找得到？现在还不行，但以后我找到了，我就拿来给你。多谢。你还是带新梅离开这里吧。为什么？因为这里的月亮不够明亮啊。
说刀已经埋进坟墓了吗？为何会在这里？